喂，是廖团长吗？是我。我是张青梅，这边有情况。什么？白教授请你马上过来一趟。好，我马上过来。我去趟电讯室。去吧。好，散会。哎，小倩，好好休息啊。是。向副政委，按常理呢，现在让你接受组织层的审查，有点太不合情理了。可是这件事情事关重大，我愿意随时配合组织上对我的审查。理解就好，理解就好。要不这样吧，你先回去休息，咱们下午再聊。好。其他人都让我打发走了。好，教授说说。你捉到两个可疑目标。第一个，桃溪镇邮局，就是10.9这个货品，现在基本确定，它就是敌人的一个秘密联络点。怎么确定的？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我和张同学正在研究一段密电码的货品啊，就是特派员准备转移。罂粟。其实这个波频白教授前几天就已经注意到了，可是当时我们还没有破译电文，而且敌人的特派员在转移前的24小时他没有任何动静。为什么？这个潜伏的敌特代号叫罂粟，他对外的联络方式并不完全依赖于这部电台，因为在方圆30里啊，只要他发报我就能截获他，所以说除了电台他一定还有一个秘密联络站来配合罂粟行动。秘密联络站。前两天我和孙喜搜查沙地江祠堂的时候，敌人带着电台从我们眼皮子底下逃走了，可是我发现祠堂后面有一个房间，有人在那儿发过电报。哦，这就对上号了。我还监测到第二个有异常电台的信号，就是来自沙地江。最近吗？这不太可能啊，那天我看见敌人把电台拿走了，他怎么敢回来呢？同学啊，有句话叫做大隐隐于市，最危险的地方恰恰最安全。有道理。教授冒用罂粟并模仿对方的手法给这个电台发了封密电，说裘建军身边有共党的间谍。教授厉害啊。不超过2个小时他们一定有所动作，就看你速度了。好，我就去。好，教授。谢谢。好。都别慌，我们是例行检查。开动！给我老实点。上峰，你的上峰是谁啊？你不需要知道。那你告诉我，你是谁？我是罂粟。你是罂粟，那你的上峰又是谁？说。向副政委，在这儿聊天啊？环境不错啊。定天锦啊，偶遇，偶遇。哎呀，林颖同志啊，你和向副政委刚才在干嘛呢？这一男一女在这儿能干嘛呀？你和向副政委？不可能。
那咱俩有没有可能啊？严肃点。新的吗？啊，有啊，我给你换一把。带走。站好，这边站好。站好，走。赵队长。高队长，人全堵在祠堂里了，全部带回去，还是就近审查。你确定没有放走一个可疑的人？确定。让他们排成队，把手伸出来，查查他们手上有没有老茧。是。自认为今天的围捕行动十分的缜密，可迪特为什么还是从自己的眼皮底下溜走了？他百活不见。当他终于发现这个隐秘的后门，他才明白自己的对手十分的老道和狡猾，而且这个对手还胆大妄为。报告，第一台检查完毕，没有发现可疑人物。报告，第二排检查完毕，没有发现可疑人物。为了你的家人，该扛的你都得扛住，特别是他们问到关于电报的事，你知道该怎么说的。实在扛不住，再用了。姓名、年龄、真实身份，我就给你三分钟。不然你的下场一定会很悲惨。你们杀了我吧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啊。不说是吧？好，那我替你说。你原名吕贤，化名张德先，1943年7月毕业于保定军校，毕业后进入军统第二局，1949年3月潜入桃溪镇，在邮局进行国民党特务的秘密联络工作。我说的没错吧？还有，你认识了你军校同学陆有章的妹妹陆婷婷，当年的9月结婚，
在你来到这儿之前把他们送回了湖南老家，具体地址我不用说了。现在他们母女三人还在指望着你生活，我说的也没错吧？别说了，不要说了，我求他，我说，我隶属于国民党保密军华南站，那封假电报是奉上峰之命，假借共军军分区的名义发给独立团的，目的是挑拨杨飞虎和共产党的关系，把局面搅乱，好掩护飞鸟行动的事实。你的上线是谁？下线又是谁？上线是代号叫英素的，但是我从来没有见过他们。他每次都安排不同的人来送信，只是在信上做上标记是身份的。他每次收集情报的时候，我会把情报放在邮局前面的大树底下，然后做上标记。什么标记？折断一根树枝，到点儿他就会去取的。那你的下线呢？你们见过面吗？下线？我和下线从没见过面。他联系我的时候会把信件放在邮筒里，等到我翻查信件的时候，我就会看见信封上地址栏里的联络暗号，我就会知道这是他要给我的信息。在这一带像你这样的秘密联络站还有几个？这个我真的不清楚。雨贤，你听着，把你的上线是谁，联络方式怎样，再说一遍。你们不是已经知道了？让你说你就说。是，我说，我的上线叫英素。嘿嘿嘿，不好意思啊，昨天委屈你了。来来来，快坐快坐。少来这套。我告诉你，今天如果那个姓廖的小子不来，我不止让你做我的压寨夫人，老子一定会报复他的。真是不知道天高地厚。我知道你对那个姓廖的小子情有独钟，否则你也不会拿自己这条命替他挡灾。嘿，你现在是不是特别希望他来救你啊？可问题是，他敢来吗？他一定会来的。好啊，走着瞧。大赖哥，那个共军的团长带着剩女还有另外一个人，就在寨口。嘿嘿嘿，还真不坑念叨啊，真来了。看来你的心上人还真放心不下你。走吧，咱去会会他。行。大当家的，你平常对待女人就这个态度吗？太没有一点男子汉风度了吧。哼，我把他放了就是。解开他。志刚，你没事吧？哎，这儿不是给你们俩谈情说爱的地方，说点正事儿吧。
你不是要证据吗？来，这个人就是我今天抓到的国民党保密局的特务，他承认那份假电报是他发的，唆使独立团围攻凌云寨，目的就是为了造成你我之间的矛盾。不信吗？你可以问他。说吧。说。我想喝口水。 我根本不知道什么保密局，也不是什么特务。雨欣，我就一平头老百姓，是他们逼我三三的。说如果我不同意，按他们的话说，就杀了我全家。姓廖的，你三番五次的信，好玩是吧？ 给我拿下！等等，既然是这样，我也没什么可说的。来，抬脚！要动手了是吧？好，冲着我一个人来，别为难他。 是冲廖志刚去的，我可以用性命担保。志刚，廖哥哥，滚！是。当家的，这廖志刚就是咱凌云寨的灾星。你想想，自打他出现，咱们凌云寨大事小事就没断过。我看，不如借这次机会。 把他给揍了。
别在这探讨探讨的，让他进来。刘立伟，夏副政委，平常别老盯着我，盯点自己该盯的东西。什么意思？就把林湛送上了死路。阿母，您能不能不要长他人的志气灭自己的威风？咱们凌云寨不是豆腐做的，我杨飞虎又不是三岁的孩子。愚蠢至极！要不是解放军手下留情，你杨飞虎就是有十个脑袋也早就搬家了。阿英，还有你们几个，赶快把他抬到我屋里去。哎，没那么便宜。给我把这个姓廖的，还有这个女的关到地牢，严加看守。阿虎，你，阿英，阿英，放。当家的，那个村官又来了，他说要见你。不见。是。来。当家的，他肯定又是冲着那些破铜烂铁来的。既然来了，不如让他进来摸摸底，好跟那个姓裘的谈个好价钱。让他进来。是。我们会全力救他的。不行，你这样会引起大出血，他会死的。好了，行了。大哥哥，行了，扶他起来。扶他起来，阿母。时候不早了，赶快走吧。怎么走？阿母跟女儿准备了一辆下山的马车，是往县城送药的。你们两个藏到马包里面，我亲自送你们下去。你不能去，你如果去了，让别人看见了，更要起疑心。不会有事的，姑娘。这是祖上传下来的专治刀伤的金疮药，很灵验，你带回去给他用。每天三次，要不了两天就会痊愈的。谢谢你啊，老人家。谢。阿母，你和阿姨的救命之情，我改日再报。不用了。但是你一定要再劝一下阿母，她再这样下去不会有好结果的。廖哥哥，好点了吗？事不宜迟，赶快走吧。
大当家的，何必兴师动众啊？崔某受之有愧啊。崔副官，一直以来你都是单枪匹马的，今天怎么摆起官架子来了？哼，怎么着，摆给我看的？大当家的见笑了，崔某今天是奉了裘司令的命令前来问问你，我们今天是不是可以把那些飞机残骸拿走了？今天？我有说过让你们今天来搬吗？哦，价钱都没有谈好就要搬走，嘿，不合适吧？你是嫌我们出的价码低了？再翻一倍啊！另外再加100条枪，10000发子弹。大当家的，你是穷怕了吧？抓着根救命稻草当摇钱树，崔某实在是不敢恭维。这样吧，我最多再加5根大黄鱼，这是上限，东西我要立刻带走。差不多就行了，别鸡飞蛋打。5根就5根，但是枪和子弹一样都不能少。别给鼻子上脸啊，你真以为国军好欺负吗？怎么着，你们国民党不还是被共产党打得丢盔卸甲，死的死，逃的逃？我看你们还不如老子呢。欺人太甚！小庞，老子的地盘轮不着你们来撒野。我是个军人，如果完不成上司交给的任务，也就没脸活着回去了。也好，有你大当家的垫背，老子在黄泉路上也算有个伴了。姓崔的，跟我玩这一手是不是？有种你拉火！别动，都别动！做买卖嘛，讲究个和气，和气才能生财，对吧？大当家的，我说的没错吧？营一寨的弟兄，把枪放下！放下，把枪都放下！给崔副官看闸。崔副官，请。上车。崔副官，我们大当家的手里还有一样东西，不知道能不能让你看上眼。嗯，那得验验货色。货色嘛，是个好货色，就是解放军183团的团长廖志刚。他不止那个价。怎么样，值100支枪，10000发子弹吗？人呢？就在地牢里。姓崔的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想打他的主意，一手交钱一手交货。好吧，我们先去看看。请。看情形，又是迷魂散，林梅惯用的伎俩。阿苗，去把圣女绑起来，关到柴房去。是。阿英是个单纯的姑娘，这事儿肯定是受了阿母的挑唆。阿母最近很反常啊，这胳膊肘总往外拐，那不是吃里扒外呀？黄河，这种话以后不要再说了。长辈再有错，也不是咱们小辈的能说三道四。表面，去把那个姓廖的给我追回来。上。看情形啊，煮熟的鸭子又飞了。大当家的，令妹恃宠而骄，跟共军走得那么近，可不是什么好事儿。算了，情关难断家务事，时间紧迫，我该去拿东西了。我什么时候答应你让你去拿那些？哎，拿就拿了吧。
那些破铜烂铁不值什么钱。眼下咱们当务之急是要把那个廖志刚抓回来。他要是跑了，那就是放虎归山，必然会引来共军疯狂的报复。咱们还是设计自保吧。我回去了，你去盯着点他，我去找盛宇。好。记得找，一定要把航空飞行记录仪和放置炸药的地形图给老子找出来。走，快点。廖团长。好点没有？我没事儿，坐。哎，好嘞。好，一杯就好。我不用，去吧。哎，你先把排查嫌疑人员的情况跟我说一下吧。好，那我就捡重要的说。哎，白教授、张庆梅、孙喜、张参谋。这几位同志呢，我都调查过了，而且经过了核实。首先，他们没有作案时间；其次，他们都有直接证人，所以基本上可以排除泄密的嫌疑。那你的意思，现在可怀疑的对象就只剩下大象一个了？对了，你看，这两个窃听器啊，是我在专案办公室和作战室找到的，而且是跟踪向政委之后才发现的。之前的泄密很有可能就是这个原因。可是大象每一次作战任务他都是参加的，他有装窃听器的必要吗？即使他没有这个必要，但是他肯定和装窃听器的人有着密切的联系。你说这种话有证据吗？暂时还没有证据。那就去查，查实了再来跟我讲。团长，对不起，今天我情绪有点失控。你让我再想想，你先回去吧。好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如果这一切都是真的，那就太残酷了。住手！你这是干什么？他早就该死。你混蛋！
对敌特飞鸟行动的侦查才刚开始几天，自己身边却发生了许多不正常的事情，廖志刚不由得对自己身边的人产生了一些疑问，这让他感到十分纠结。来人，到，把孙喜给我叫来。是。司令，兄弟们把那些飞机残骸翻来覆去的找了两遍，可还是什么都没找到。不过我已经让他们把大块的拆开，继续再找，一有发现第一时间来报。是啊，希望那食物跟金条不要打了水漂。哎，特派员的病情怎么样？医生说病情已见好转。不过现在急需一种退烧和消炎的药，我已经派人去弄了。想尽一切办法也要搞到。嗯，陈凯啊，你我的前程都在这特派员身上。明白，去吧。是。怎么了？进。团长，你亲自去一趟师部，查阅这两个人的档案。不许有任何遗漏。放心吧，团长，不会有任何遗漏。去了知道找谁吗？师部特勤科吴科长。好，见到他以后，把咱们这边的情况跟他介绍一下，另外问一下他那边有没有什么最新的情况。明白。记住，绝对保密。是。去吧。哎，慢点慢点，老板，哎，狗子，你这是咋的了？得病了？我媳妇她晕过去了。那赶紧找大夫去啊！找了，这不大夫让我来抓药。别着急，把药方拿过来。没药方，大夫说就要那个麻黄碱和青霉素。好好，你等一下。嗯。来来来，拿着拿着。哎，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军爷，军爷，翠花，翠花，好了，别叫，先把司令都招来吧。不敢不敢，你再借我十个胆，我也不敢。都去他。告诉你啊，你胆敢把这件事情说出去的话，我灭全家。哎呀，军爷，不敢不敢的，不敢的。你老婆让我困在柴房了。进来，吴科长您好。哦，你好，是廖团长让我来找您，具体的任务是查阅这三个人的档案。哦，你来的正好，我正好有些事情准备找你去谈。这样，我先带您到档案科查阅一下向少军和何淑仪的档案，记住，一定要保密。好，走，我先带你去。走。哇，老谭啊，廖团长，哎，什么时候来的？刚到，跟门口警卫说，我是土改工作队的，找您有事儿。结果到了这儿，还跟搞地下工作一样，来个秘密接头。走走走走，你别怪他们，现在情况比较复杂，只要内奸一日不出，我们都要提高百倍的警惕。嗯，七幺二专案到了关键的时刻，那些敌人都藏在暗地里睁大脸盯着你。尤其是你们这些搞特勤工作的，特别要注意保护好自己的身份。是，梁团长，来之前向处长已经跟我交代过了，我这次来啊，还有个紧急情况向你汇报。说吧。